大家好，这里是涛涛。今天是2023年7月15号，星期六。我们现在是在帕尔加里，让大家继续唠叨唠叨最近两天的心得。这两天最大的一个心得就是发现了四个极简，叫做极简生活理念、极简生活方式、极简工作流程、极简商业思维。应该说，我留意这个极简主义也是有一段时间了。一年以前还曾经去网上查到过这个极简主义在美国的一个倡导者，他有一个很好的网站，但是发现他们西方的这种极简方式或者理念不太适合于我们东方人。尤其是他后来是打着极简主义的招牌去卖他的产品，也许没错，但是我自己觉得，既然我已经极简了，那么我应该是从一种内心深处的这种对于极简的这种渴望和追求。实际上，在此之前，我是读了一些日本的关于这种极简主义的这种书籍啊，好像有一个日本女作家对于极简有她自己的一个这种操作模式，所以我也觉得非常好。再往前呢，内心深处其实对于这种极简生活还是有一定的向往。我们这个城市往南大概行车2个小时左右的样子，有一个阿尔巴塔省的第四大城市吧，应该是。叫做 Lethbridge，他那里有一个日本花园，我们每一次去到那个城市的时候都要去看一下。日本花园里边有一个日本卧室里边只有一张榻榻米。我记得我第一次见到的时候，怦然心动，我说这个就是我所追求的这种生活方式。结果被太太嘲笑了半天，说是你看你房间里边那么多的东西，你先把房间里面的东西扔掉一半，再来说向人家这个日本花园里边的房子学习。其实他说的是对的。从大概2、3年以前起，我就逐渐有意识的去淘汰了一些我自己生活中80%的时间用不上，大概只有20%的时间才有可能用到的一些物品，包括工具类的，包括尤其是衣服类的东西。处理掉了好多的衣服，但是衣服现在依然还很多，还需要再继续的处理。说到极简生活方式，实际上首先要有的就是一个极简生活理念。在你的心目中，什么叫做极简？至少在我的心目中，有吃有喝，有穿，就足够了。我记得我们上大学的时候，无论是吃饭还是喝水，都是只有一个碗，一个勺子，去食堂去打饭。或者是留在食堂吃，或者是把饭打回来，回到宿舍吃，喝水，都是用那一个盆，一个碗。到后来毕业了之后，自己过单身生活的时候，好像也就是2、3只碗的样子，自己吃，自己刷碗，这就完了。后来移民到了加拿大之后，尤其是有了自己的 house 之后，发现东西是越来越多，发现一个小规律吧，可能一个人的时候吃饭，可能饭菜合起来2只碗就够了，2个人的时候可能需要4只碗，3个人的时候就要8只，4个人的时候可能就要16个碗菜汤，这个厨房的这种设施和使用率，实际上随着人数是呈几何级的往上增加。有的时候也在想，为什么会是这么多的东西？
盘子、碗、碟子、筷子、叉子、勺子，给自己的一个理由就是说，反正也用不着你洗，洗碗机洗就完了。但是总是觉得在厨房里边被一堆的这种餐具包围着。最近有一个机会，过了一段时间的这种单身生活，我发现依然我可以回到一个盘子一只碗的这种生活的这种氛围当中。虽然和上大学的时候只需要一个饭盆一个勺子比，还是增加了一倍，但是毕竟我做完饭，吃完饭，我可以立刻把碗刷掉，用不着放到洗碗机里边去攒一大批碗再洗。我觉得从这个，好像就是从心里边就放下了一件东西，觉得哎，我还可以回到原来的生活，这样是非常，好像通过使用餐具这么一个小事情，使我又回到了很多很多很多年以前的这种大学生活。哎，我觉得很高兴，心里很欣慰。是衣服类的东西，虽然男性一般买的衣服都不是很多，但是这么多年下来，我还是积攒了一些衣服。有的衣服可能一年穿不了一次，比如说我有2套西服，已经很长时间没有穿过了，因为我本身并不是一个喜欢穿西服的人，我宁肯穿运动装、便装。也是不大喜欢穿那种像模像样的西服，但是西服就是一直放在我的橱柜里边。那好，2套西服，我决定淘汰一套，只留一套以备不时之需，足够了。衬衫一大堆，也淘汰一些。牛仔裤，你知道在我们这个牛仔城市里边，这个牛仔裤必不可少的。我可能最后淘汰了，应该有一半吧。即使淘汰了一半，依然还有很多，但是继续努力，继续淘汰。哎，隔三差五，家具类的东西，我已经很长时间没有买家具类的东西了，而且逐渐的把自己的一些不常用的家具往外。房子虽然很大，但是我依然希望有，在我的视野当中，在我的四周围的环境当中，有更多的空间，能够让我身处在一个清朗的环境里边。车库，我们的车库应该跟邻居相比，跟同龄人相比，跟一起来的人相比，车库已经算非常干净的了，几乎没有什么太多的用不着，但是又舍不得处理的东西。但是因为加拿大的气候环境决定了，你必须要有夏季的除草一系列的设备，冬季的铲雪一系列的设备，后院种花种草一系列的工具。这些东西实际上一年可能真的是只用那么5到10次，但是必须要有。没有办法，留下吧。总结一下最近一段的心得，就是生活极简了以后，那么心灵更沉淀下来一些，同时对于生活的这种方向感就更明确了一些。好像有句话说的是，你的物质欲望越少，你的心灵就越充实。其实是非常有道理的。物质欲望少是一方面，同时要把这个物质欲望这个少，付诸到日常生活的这种行动上。有的人说极简生活并不是不买东西，而是买一件淘汰2件，而且必须买的是这种精品，非常有道理。我现在恨不得买一件淘汰出去5件，哪怕是这个不买东西。要往外淘汰东西，当然我们这里的淘汰东西，并非是把东西扔出去，而是通过二手市场把它给转卖，把它给卖给对于它的使用率更高的人，价格当然很便宜，就是等于是，
充分的把这个物品的社会使用价值，再通过别的使用者把它给呈现出来。因为的确在我们这里，它的使用价值大概已经很低很低了。这个是说到极简生活理念和极简生活方式。那再说说极简商业模式。最近一段时间在听澳洲亨瑞的关极简商业模式的一些这个话题，那么他的理念实际上是把我震撼了一下，因为以前我在商业模式里边老是追求多广，比如说我有保险的 license，我有投资理财的 license，我有房地产全部的 license。包括住房、民宅、配身 home、出租管理等等等等。同时，我还有一个 broker 的 license，是我用它来运营一家房地产经纪人公司。目前里面有30来个房地产经纪人，因此好像有很多的 license 能够做很多的事情，但是发现这个东西其实很累的，而且最终的。作为这个花出去的时间和你能够获得的收益，其实并不是很成正比。大家不是经常谈起28法则吗？意思就是说，你80%的时间花在20%的事情上，最终能够获得80%的回报。而你，是说是20%的事情，最终能够给你花，20%的事情能够最终为你获得80%的回报，而80%的事情最终只能够给你获得20%的回报。很多人，包括我自己，以前一直就是把80%的时间花在80%的事情上，实际上只获得了20%的回报。那么从某种意义上来讲，这是一种浪费时间，或者说浪费生命。因此。去寻找和发现适合自己的一种商业模式，使得你关注20%的事情，能够让你得到80%的回报，这个是一个最理想的。当然，你如果要是说花了80%的时间去服务这个20%的事情呢，那么得到了80%的回报。也可以，但这并不是我们最终希望达到的目的。我们希望达到的目的是花70%、60%、50%、40%或者30%，最好的说法是20%，去服务这20%的人，使得你能够有80%的回报。那么余下的时间和精力呢，你可以去享受自己的人生，因为人生并。不仅仅是赚钱这一项，还有好多你喜欢做的事情，喜欢交的朋友，喜欢读的书，喜欢朗诵的诗，喜欢听的音乐，等等等等。那么，这种极简商业模式，能够最有效的放大你的生命的时间，使得你可以在跟其他人一样的。每天24小时的时间里边，在你获得你最大的收益的同时，享受自己的人生。一旦我们寻找到了符合自己的这个极简商业模式之后，余下的就是要打造一个极简操作流程。流程肯定是许多种方法、许多种工具，和人的。比如说，你组织一个团队或者几个团队，大家一起协调，一起把事情给做成流水线化。你比如说使用相应的好的这种软件工具，像我现在使用的是 Notion，能够把你的思维、把你的思想用最方便查找的方式记录下来。一旦以后有了。需要的时候，你可以很快的从中找到你为它设定的流程。
还有就是，使用一些远程的，包括 Zoom 呀，等等等等，这些大家都是知道的。好处就是说，许多事情现在完全是通过电话、短信、微信、视频会议等等等等完成了，已经比4、5年以前的这个操作流程优化了很多。因此，在当今的这个时候，实际上我们已经从技术上能够实现我们的极简操作流程，要比以前要方便了很多。因此，在这个4个极简里边，第一和第三个，极简生活思维方式以及极简商业模式是理论指导，第二和第四个是具体操作。把这4个结合起来，那么是应该就能够使得我们的生活更加轻松和愉快。好，今天的播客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